好。这个人不停的马拉松啊，只会跑了。他撞起来了，亏！及时到四角落了。机子修完了，这么真实。哎，居然给他顶了，就很炸。
没了，金棍党的破图。三宝呢？三宝呢？我头都大了。完了，怎么往脸上跑？那取消叨叨的那个人又来了。谢谢。过了个球吧，开了那么长的球，不可能还有。
应该蓄力捞了。真是一个前锋在这儿。他再丢一个，再丢一个。Nice， 就喜欢这种丢磁碟的。难逃一打，
针对吧，不谈了，谈了就出事。要么开球就要么就卖了。谢谢啊。哎呀，这一波痛，快勾引一下了，没勾出来。你小子很精啊，各种走位。
整一个帮我取消他喽。还拿了个魔术棒是什么鬼？这就不交鸟啊。哎，等会儿，不是，是退桥那边的。别以为你黑妹不打你。修了个一号机，有人翻进去了，小木屋。你真叫小木屋的板子你都摊，还摊。
救了这个佣兵。不着急，等过半。那你等，那我等无人了呀。这么喜欢等。空空一万刀。他在干嘛呀？瞅都不愿意瞅。想跳第一跤呢，他不跳第一跤，他要刷分。差七分，
佣兵四号机。消耗够了吧？运气不好啊，出人点挺好的，开局运气太差了。没吃误人吗？如果吃误人，我真的一套不来就走了。节奏不好，只差先知一台了，先知在修了，这佣兵不倒的还能补。但你补不了先知在修，黑没救。佣兵起来补，然后这边黑没要保他。佣兵没治愈啊，先知有，先知修，佣兵救，没护臂了。没治愈，他肯定要去摸他了。这都没打着，我傻了。
行了。哎，现实哪去了？你这不是送我吗？送我晋级赛，谢谢了啊！哎呀，致命恐！差点就能把仙子带走了。在搞事情啊。不耍血条，找娃娃。不开球吗？真就不开球？还有人救？不求机子啊？黄了。
你就这么贪吗？那是贪出一匹马。 怎么又在摸人了呀？还有怀表。 世界到哪了？哎，怎么到这儿了？下一局了。 看见是谁，反正不是结石，雾太浓了，看不见。这不回来挨打了吗？ 反正我也需要等无刃的，我追。 给他机会翻盘子。哦，没限制哦，我才发现，我也没半级。 一般限制啊，这又不是电脑级，挑战自我嘛。走了，挂死就。他们嫌弃他卖了。 看了一下。
他这里又回去了，魔术师没治愈。又没摸的魔术师，手机子，废墟是最后一台。打团了，不然让他不练机啊。还没摸好，因为月亮河万一出现点好的话，我就不需要减退运气了。先直在熬火站前锋，哎呀，我就想去帐篷赌赌运气，万一那是个磁铁，然后是个前锋。上滑梯，打算吃一刀坐车，奥站被关了。哇，你是真敢用啊！这个分身，胆子大真是无所畏惧。刚才看前锋，现在变先知。木马跑起来了。
前方我看见了。不拉球吗？到他面前了呀。作死吗？这不是？因为前锋我就不挂你了吗？哎，不行，在椅子旁边是不能。狗别人的有透视，狗不了。天光死了，没人救他了。但我离远点，我应该可以。反而更久了。该回去了，先叫起来了。他抽箱子去了，乌鸦飞了，上门后面。往终点跑了。
应该这有个人，不出意外的话，让狗子的肯定不是前锋。如果前锋，他得跑出来修机子了。抢刀吗？你这前锋有点东西哎。黑妹都在这儿了，黑妹摸前锋，演员救人。拿了个 buff。弹了，弹了，哎呦！这还能被干呀？我死了。可能会大阴脏，所以我得把它挂了。
老的炸呀。小木屋。可能地窖也在这。你想天秀吃一刀当隐藏跳个地窖，黑妹在那晃呢，这还有个谁啊，磁铁。还不丢吗？你还敢站着不动呢？这么绝情的吗？理都不理一下。节目要起来了。这么好心，不停的送加速。搞得我都不好意思了，不停的给你送闪现。还想吸呢，鸟也不给，前锋也不摸，两个队友一心求机子。这不是把自己卖了吗？
送。两个人在跑啊，三个人在医院里头。僵尸好膨胀啊！你没加速了，你能往哪跑啊？才两个丝，翻就死了。我这边直接过去打了就完事儿。那前锋呢？这次不来了，他把自己电击去完了。这小木屋，这么快的吗？等你呢，这波两台，谁先点亮谁救人。我看谁看谁先亮吧，哪台电机亮我就去拦谁。黑妹酒两个骚扰的，
哎，我去你的！我直接报个数千了我。现在好像想开大门，真开了。弹错了，哎！哎，无所谓。天湖出边点，只要那边不是前锋，四号机不是前锋。可以，对，可以打。翻窗加速，丢个磁体。又卖了，哦，前锋拐了，等一个取消插刀，不亏。这人过半了，谢了啊，没弹到，无所谓了。这个人满脑子骚操作，提前开慢了，我应该提前开的。
反正插一台整机。这里把它能把它续起来，那还真牛逼。金香开晚了，开早一点就好了，我想瘫了。强师修先知前锋墓地摸，看看电阶差多少啊。不多，马上写完了。下雨时间刚刚好。有人想补了，两个人想补，调暗桶一起，两个人补。调暗没补，都想修这台机子，那不如换一个时长拿来实战。把球全耗了，还有球吗？没了。重新起的，假装传送一下，然后拍拍耳鸣，真传。先知在这，调暗师去救人了。这你还敢救？真狠！不过他确实救得到，大不了用无刃打死他，我无所谓的。
墙是这么膨胀啊，修角落机子。不知道谁给他的自信，修角落机。慌什么？我只是丢一个 F， 他就激动了，还套了个鸟。好了，前锋救，两个人修，一个沙包，一个蛇院。要不那人皇不救了。还没想救人，前锋也不修了。真就不回头看了，小机子专心破译。